大家好，欢迎走进疯子说体育。这期我们来聊一下中国男篮在与亚洲杯上的第三个对手中国台北队的比赛。其实这场比赛，其实在郭艾伦、赵继伟、富豪他们没有感染新冠之前，大家认为这是一场必赢的比赛毕竟通过台北队的实力可想而知虽然有陈云俊、林庭坚、刘铮的加盟，但是整体实力是无法与中国男篮抗衡的。但是现在情况有变中国台北队虽然在墨尔本世预赛上派出了二队参加，但是自己参加亚洲杯是用绝对的一队，很少看到中国台北队用自己真正的主力来参加这种国际大赛。陈英俊呢、林庭坚和刘铮都是这几年在 CBA 混得风生水起的球员，特别是刘铮刘铮在 CBA 已经打6年在广厦和上海都证明过自己。陈英俊也是在郭士强的培养下，现在已经成为 CBA 的超一流后卫，而林庭坚在天津队已经带领这支天津队上个赛季杀进了季后赛三分球非常的准。所以呢，这三个人外加一个规划中锋阿提诺确实呢，台北队的实力不容小觑。目前中国男篮的情况比较糟糕临时征调的5名球员已经抵达印尼参加到球队的合训中但是呢，具体还有几天时间，非常的短暂到底能磨合成什么样子确实是非常的难受。对于杜锋来讲杜锋好好的准备了一个多月到目前比赛打成这样的，人员却这么的不整确实也不容易。所以呢有机会能够战胜中国队的，毕竟2013年马尼拉的亚锦赛中国台北是战胜过中国队。所以呢，中国台北队的主帅也是反复强调中国台北有战胜中国队的可能。我们也不免有这样的担心，如果中国男篮输给中国台北怎么办？我想杜锋肯定不会接受这样的结果。不管怎么样，中国男篮的整体实力还是要比中国台北略强一点。在 CBA 中，中国台北球员也不是那种在最后阶段挑大梁的球员像陈英俊虽然进过季后赛，但是真的没有进入过总决赛。刘铮呢，也是这些年在 CBA 一个非常凶悍的一个队员，但是呢，我相信高诗岩能够限制他的发挥。所以呢，中国队只要团结一心，只要没有任何杂念，不要去想那么多，战胜中国台北是最基本的目标，相信杜锋能够做到。好了，这期话题我们就聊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